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仪式秀。本期给大家分享一个陶土网解析工具。这个解析工具能干嘛呢？就是能下载陶土网的 PSD 源码，或者说其他的图片，我们都可以下载。我们现在来试一下。首先打开陶土网，这个就是陶土网，然后我们双击这个软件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找我们要的素材，比如说这个 PSD 素材，这个吧，然后复制它的地址放到里面去，直接点解析，然后我们可以继续找我们要的素材。好，这边软件提示已经解析完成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直接复制这个地址，然后用下载工具，比如说迅雷或者说其他下载工具，我们新建任务，确定，让它下载到桌面吧。保存，开始下载。好，下载完成，我们打开文件夹，看一下是不是 PSD 格式的。压缩，解压出来。好，这边已经我的看图王的一个看图软件，它已经显示它是个 PSD 格式的一个文件，然后是252兆。我们用 PS 打开，确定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已经提示字体要更新了，它有几个字体我电脑上是没有的，我们取消，不要管它。然后看一下图层，图层里的话是 PSD 格式的，这些都可修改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都是可修改的。然后我们也可以测试一下其他的能不能下载，比如说矢量素材、宣传广告、粘贴，而且它这边的话可以放几个，你看，演示一遍，然后回车，这边还可以放一行，我们再解析。这边显示解析2个，这边可以放很多个，你们想要多少个就可以。然后解析出来了，解析完成，新建下载，打开文件夹，下载已经完成了 EPS 的格式的。EPS 格式我这边就不打开了。大家可以试一下，它这边的素材都可以下载。我看一下，它这边素材好像有211万的素材，里面都可以下载。这边是不用充值，也不用登录的。这边就感谢大家收看了。如果你们想要这个软件的话，直接关注我，然后回复陶土2个字，你们就能获取到这个软件下载地址，好吧？然后感谢大家收看，喜欢我的话可以关注我，每天都在更新分享一些好玩有趣的软件和网络技巧。好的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